叶慈早就知道这红光会带来一些什么事情，可是根本就没有想到会是这个事情。他下意识的一躲，却不想撞进了一个宽厚怀抱里。他还来不及反应，就被那个怀抱一把扑下，深深的将面孔埋在了地面上。背上被人压着，叶慈并没有感觉到有多么难受，只是裸露在外的手臂被细小的砂石打得刺痛，生命值也飞快的。虽然每个砂石打到身上只是一点的生命损耗，可是架不住多呀。就那么一会儿，叶慈看见自己的血条就已经下了四分之一，而在小队的头像处，叶慈看见了流年的血条，已经下到只有五分之一处了。他紧紧地护住自己，没有言语，也没有别的任何动作，仿佛只是叶慈身上的一件盔甲一样。虽然是在巨大的爆炸声中，叶慈却还是听见那强有力的心跳声，不断地从身后传来。压沙龙正走在圣光城宽阔的大街上，顺便跟流年兴奋地分享着找到了密银矿脉的消息。我忽然不知道从什么地方传来了一声呼隆隆的闷响，然后大地开始剧烈地震颤起来，那幅度起码好比遭遇了10级的地震一般。压沙龙根本就站立不住，直接一个踉跄摔倒在了地上。而且姿势不太美观。当然，在圣光城里的玩家没有几个不摔倒的，特别是走在大街上的人，基本上都采用了跟压沙龙一样的狗啃屎的姿势。大地还在剧烈的震动着，这样的震动不光光是影响着圣光城，更影响着西部大陆鲜血旷野附近的10几块地图。基本上都有剧烈的震动，只不过圣光城距离鲜血旷野最近，受到的影响也格外的大。圣光城里因为这样的震动，玩家摔得东倒西歪，好多玩家甚至因为这样的踩踏，无辜的命丧黄泉。而 NPC 的垫子也没有好到什么地方去，药品店的柜台翻了。药水落了一地，全部都报废了。武器店的架子倒了，武器店的老板被武器砸得满店子乱跳。拍卖行的拍卖师直接被甩出去了老远，摔在地上咿咿呀呀地喊着疼。房子更是倒了不少，到处都一片废墟。总之，原本富饶繁华的圣光城，因为这场突如其来的地震变得狼藉一片。满城都是哭天抢地的 NPC 和莫名其妙的玩家。趴在地上好半天，压沙龙才感觉到那剧烈的震动逐渐地缓和下来。他这才缓缓地抬起头，看着到处一片狼藉的圣光城，一脸的惊恐和莫名其妙。我操，刚才到底怎么了？甩了甩头发，那尘土簌簌的往下掉。压沙龙看着自己一身的极品，现在根本就看不出原来的样子了，就跟一个常年混迹垃圾场的家伙没有什么区别。他打了一个喷嚏，然后擦了一把脸，让自己可以看清楚到底发生了什么。不过等到看清楚了，他又不由得一阵惊讶。我的妈呀，我的天呀，我的祖宗呀，这到底是咋了？恭喜您完成了隐藏副本《消失的沃索可》，探索进度100%。这一壮举将会载入命运永恒的史册。请问您要公布您的 ID 吗？就在地面刚刚恢复平静之后，叶慈和流年
都接到了系统的询问。流年抬起头，望了望，到处都是一片灰茫茫的副本，勉强找到了不远处的切尔和德菲莱。不过，这两个始作俑者显然要比他们镇定得多。虽然身上落满了灰尘，已经弄得好像是雕像一样了，不过他们的表情却是淡定而平静的。相比较起他们，流年和叶慈则有点莫名其妙，惊魂未定。特别是叶慈，那巨大的响声已经让他有点失聪的感觉了。就连流年将他拉起来跟他说话的时候，他的耳朵里面还是嗡嗡嗡的一阵巨响。你要公布 ID 吗？流年扯着嗓子大声地对叶慈说。他这句话已经重复了好几遍了，不过叶慈始终都没有听清楚。好不容易听得清楚了一些，叶慈立刻开始甩脑袋。不公布，我来西部大陆本来就是秘密进行的，公布之后我不是自己给自己找麻烦吗？你既然能嚣张地独闯西部大陆，我还以为你天不怕地不怕呢。流年料到了叶慈会拒绝，所以他也选择了隐藏 ID。 面对流年的调笑，叶慈撇了撇嘴，我这是不想给自己找麻烦，我来之前黑铁矮人正在找秘银矿脉呢，我要是回去晚了，万一让人捡了便宜，我不是气死？流年点点头，表示理解叶慈的做法。这事换了他，他也是绝对不会公布自己的 ID 的。两个人确认了选择之后，就听见了系统消息在世界频道里响了起来。机缘巧合，某玩家和某玩家经过了奇妙的冒险和旅程之后，发现了地精的国度沃索可，并完成了副本消失的沃索可，赢得了地精们的尊敬。隐藏副本消失的沃索可已经探索完毕，探索度100%，开启了新的副本凋落的沃索可，副本等级60级，副本容纳玩家数量100人，副本难度划分为简单、困难、专家，副本刷新时间为1星期，欢迎各位玩家前来探险。叶慈听着系统的消息微微一愣，完成了隐藏副本之后居然开启了新副本，这件事情在上一世怎么没有发生呢？他清楚地记得，上一世做了这个史诗级任务的玩家，在完成任务后确实是在论坛上公布了这一消息，甚至还公布了一两件他所拿到的任务奖励，可是根本就没有听说过开放新副本这一件事，难道是自己记错了？叶子仔细地想了好一会儿，确认自己绝对没有记错，在上一世根本就没有凋落的沃索可这个副本，否则这种100人的60级副本他怎么可能会不记得？不过既然如此，这个副本到底是怎么开启的？很快他就意识到了系统信息反复提到的一个问题，任务完成度。他和流年的任务完成度是100%，而上一世那个玩家的任务完成度到底是多少已经不得而知，但是可以确定，一定是这个任务完成度的原因才使得新副本展开的，而上一世的玩家没有达成的完成度，说不定就是站在不远处的切尔。想通了这个问题，叶子忍不住微笑，看来他这只西伯利亚蝴蝶的重生确实在不知不觉中开始影响这一世的生活。叶子这边才刚刚想通了这个问题，
另一条系统消息又几乎把他炸得满头黑线。我是七啊，地精之王。沃索可，地精曾经的家园，他一直处于大陆的隐秘之处，没有人发觉，没有人知晓。系统提示仿佛是在朗诵诗歌一样，用舒缓而煽情的声音说起了一段让人几乎崩溃的说辞。一直以为地精的家园就将这样永远藏匿在历史之外，终不会被人发现。可是天意弄人，有一天两个神秘的外乡人意外地闯入了这个早就被打落所遗忘的禁区。没错，沃索克是禁区，因为从地精们藏匿起来之后，所有闯入这里的人都没有活着回来过。我想这两个外乡冒险者也不会活着出去，可是他们的坚韧和强悍超过了我的想象。他们不仅找到了沃索可，还找到了我的皇宫。啊，那是一座处于地下的宫殿，华美无比。我和我的子民还有我的爱人一直生活在这里，可是他们的闯入彻底打破了这种平静。或许在有些人的眼里，这种平静是病态的，但是我却自私地沉溺在这种平静之中，不管这种平静是否为我的国家和子民带来了一场又一场的灾难。我操，这什么呀？切，地精之王，这都什么跟什么呀？鸭沙龙站在一片狼藉的圣光城里，听着系统消息，抓着脑袋半天都找不到什么线索。不过沃索可的名字还是让他立刻就想到了流年，于是他就开始联系流年。不过这一回可没有那么好联系了，对方始终处于忙音之中，弄得鸭沙龙很是郁闷。他挂掉了密语。靠，学什么不好，学中国移动，真他妈坑爹。不过尽管如此，鸭沙龙还是快速地朝着自己的工会驻地走去。现在圣光城都变成了这样，他更是担心自己的工会驻地会变成什么样子。这两位外乡的冒险者找到了我的皇宫，和我发生了激烈的争执，但是他们的正义，他们的同情心，他们的善良，最终让我从那种虚伪的平静中醒悟过来。可是已经太晚了，我的家乡，我的皇宫已经陷入了万劫不复之中。未来怎么办？我不知道。可是这两位外乡人告诉我什么叫做希望。我最终亲手用神赐的权杖毁灭了我的家园沃索可，大地不可抑制地震颤起来。这里是神之地呀，摧毁之后神给予了这块土地惩罚，我想这是我的责任。以后我将带领我的子民去寻找更美好的家园。系统消息到了这里，用恰语气说的话便戛然而止了。接下去系统消息则很无耻地告诉世界玩家，由于玩家完成了隐藏副本，隐藏的沃索可引起了西部大陆强烈的地震，西部大陆的圣光城遭到了极大的损坏。现在
西部大陆玩家陷入了水深火热之中，大陆一级防御开启。叶慈看了看流年，开始干笑，这是不是系统在为自己的不健全找借口呢？流年其实也是满头黑线，这不是系统直接将所有的责任都推给了他们吗？他点点头，我没有想到系统原来如此无耻。我们现在要怎么办？反正隐藏了 ID， 装作不知道呗。流年眯着眼睛奸笑，随后一脸受伤。啊，一级防御开启，我也是受害者好不好？叶慈则看着流年那表情丰富的脸，心里不免腹诽，我怎么一点也没有看出来你身为一个受害者该有的悲哀呢？在命运中，一级防御系统一般是针对游戏中有什么重大事件出现之后，对于主要城市有极大的破坏，或者对于某块大陆破坏面很广的情况之下，系统自动做出的一种防御措施。这种一级防御系统开启之后，主要城市的保护罩防御能力就会有大幅度的提升，但是守城的士兵会有一定限量的减少。而在一级防御系统下的玩家获取的经验会比一般的玩家经验多 25%， 获取的战利品要比一般的玩家多 15%。 不过他们对于敌对玩家的防御能力也会相应的降低 35%。 其实这些都是一些无关紧要的问题，更重要的是一级防御系统的开启意味着这块大陆遭受到了巨大的创伤，就比如这次的十级地震造成了圣光城非常大的损失。所以在一级防御系统之内，圣光城的收益减少了 50%， 玩家所获取的任务量也减少了 50%， 更有甚者不少 NPC 失踪了，这就导致很多玩家无法完成任务，或者要花重金去寻找其他的 NPC 来完成任务。这样一来，这一级防御系统开启其实对于玩家的长远利益来说百害而无一利。所幸的是在游戏前期，这种伤害其实并没有多大的范围，也能很快在系统的自动修复下很快的恢复过来，最长也就是一个月的时间，西部大陆的一级防御系统就会撤除掉。不过在这一个月中，西部大陆玩家虽然等级和战利品的得到率要比其他玩家高，但是想要变现流通就会受到很大的影响。毕竟圣光城的颠覆让整个大陆的拍卖行都陷入了水深火热之中。除此之外，药店、武器店、合成店、附魔店等等店铺的收费都要比原来提高了不少。所以没有什么特殊情况，其实玩家们并不愿意这个一级防御系统会来到自己的生活之中。在上一世中，最有名的一级防御系统的开启来源于一个叫做《天地的毁灭》的资料片，叶慈现在都还记得那个资料片的恐怖。不过也不得不说，这部资料片的设置者望江南的天才本色，居然将一个很普通的事件最后弄成了一个让玩家们心惊肉跳的资料片，果然是有些本事的。现在想想看，自己真正的成长起来也是在那部资料片中，从高手到顶级的蜕变，其实不光光需要玩家自身的素质，还需要环境的影响。